马奇，哎呀，so cute 好小只！哎，这个好吃到我们又续了第2盘，好像有人弄到我们的行李的位置。哎，怎么会有人放我们的位置 ？Have to reserve 吧。 我们的第7天，第7天了。那今天呢，原本我们是很早就要去游步院的，对。可是因为我们最后 JR Pass 没有画到，所以说变成改到下午1点的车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在对面的阿姆plaza或者又要逛街。那到晚上我们再到游步院看看。好 ，OK， 那就逛街了，逛街。哇，有新的。 那就买吧，我觉得。但你就要拖到游步院，再拖回福冈，再拖回台湾。好 ，OK。小兵终于买到他的行李箱了，然后店员在介绍要怎么用这个行李箱。刚发现了，原来我 OK， 原来很多东西我不知道。真的哦。它有一些功能是很棒，是可以刹车的。哦，是哦。 背这么大一个行李箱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 cheese tart 店，它就叫 KB。天哪，你一个就用1盒装，对啊，过度包装。太好吃了吧？它现在是热的吗？要趁热吃吗？哎，这什么意思？ 啊，它的皮，哇塞，抱歉呢。哎，等一下，那我吃一下。那我吃的那个，太好吃了哈！而且一个才250块，大概52块台币，比台湾便宜好多。来喝星巴克，究竟今天喝不喝得到这个每次都售完的呢？噔，我们点到了2杯，嘿呀，我们还请了小兵1杯，因为他昨天那个迪士尼的太烂了，我们想说好啦，补偿他，因为他说为了惩罚自己，他今天不能喝星巴克。 来看看给他的反应是什么嘞？他这几天都想喝，买不到。这是给我的吗？买2杯，1杯给你。买到了，你买到了，之前都收到哎。我今天是运气爆棚哎，行李箱之前也没有了。对不起，我昨天让你买了一个。没关系啊，那个我现在学到教训，我不能再乱花钱。你不要再乱花钱了。我觉得那个真的有噱头啊，感觉超好喝的，长得很漂亮哎。对啊。 哦，它是有点那个奶茶是底，奶昔那种感觉吗？我觉得它的口感应该是很复杂的，只是因为我现在也舍不得把它搅开。好喝哎！哎，对我刚好像喝到咖啡，是不是？对，它有咖啡，所以它有很多种的味道混合在一起。难怪每天都收到，好好喝哦，非常有层次。为什么啊？他现在爱上石头。 他要当石头专家了。对啊，你是阿呆哎，这比我前几天买的还漂亮啦。那你就现在再买啊？我就是买这800块，880。对啊，我知道。我们现在呢，又要继续拖着行李的人生了。天哪，这个真的是最累的。加油，45分的车，现在33分，可以。然后搭这个 Sakura 558，1点45。我们的 Sakura 号。 好像有人弄到我们的行李的位置。怎么会有人放我们的位置？我们是 Car 6 Seat EBEC 啊。Have to reserve. Reserve. Yeah, we reserve. Yeah. Yes. Thank you. Thank you. 刚刚买这个和风酱，它好像是说只要这样子，它就会挤出来，反方向才对。哦。Oh my
好疗愈啊，完全不脏手。对啊。现在放在牙来试试看，因为它的酱跟我一样有血。可是我的是两个酱，这个是要是要这样子，来了。好。完全没有风行影的地方，你看，我现在，我的脚已经这样。有不认真，整个就是有一种哇，他用这种方式抢镜头，很厉害。觉得游步院之森真的有一种就是充满观光客的感觉，然后很挤，然后大家又很晃，然后很危险。可是刚刚我们去看，就是有一个地方是卖纪念品跟吃的东西，然后还有盖章的地方，所以就是大家像他们这边很贴心，就会直接用这种很好盖的纸。然后现在因为有迪士尼的活动，然后米拉贝鲁也在这里。English, yes. Thank you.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UV map, walking map. 但我好像比较想要日文的，我英文反而看不懂。因为它英文它的汉字就是你不知道是汉字。不是，我们刚刚就要一个日文的，你看，我给你看这一页就好了。你看哦，这是英文的 map 嘛，来喽，日文的。什么意思？差太多了吧？那些就是日本人私房景。抵达游步院，哇，好漂亮！哇，因为在盖章。小鹿斑比。我们现在去 check in 哦，我们就出来走2分钟。真的假的？那我不卡哦。计时。这好像是我们的吧？真的假的？现在是下午的5点55，哇，什么东西都没了。这是什么啊？是热的。哦，这是温泉吗？流过的温泉吗？所以我们这样打开就可以泡了，对，打开会进去。跳下去。夜晚的游步院有这个 A Coop， 这边，对啊，好多车。这边，哪里？哦，这个。它这1小时就关了，我们1小时内要买完。对，我们想要去买水果。哦，找到一间有开的店，免税，快去，快！好复古哦！这个女生是常常出现，这几个都是常出现在蜡笔小新里面的美女的代表，很复古。哦，这边比刚刚那边好逛100倍，因为有很多东西。我们刚刚在超市在硬逛，好多药，哇，怎么那么多青汁啊？日本人果然大不出来吧？吃太少水果了吧？减肥药，这边好多东西。我们在这个 Cosmos 呢，用来买的东西，然后他那边的结账方式超聪明的，就你给店员结完之后，他会跟你说你要在几号的这个算钱的地方付钱，所以你刚刚2号这样就不会卡，全部卡在柜台了。聪明哦。对，然后就自己投钱，然后他就会找钱。可能就是会找很久，找钱找很久，对。然后呢，你自己付完钱后呢，再来这边打包，觉得超有效率的哎。好聪明的方法。大家早安。早安，今天已经是第8天了 ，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我们现在要出发去游步院啦，现在时间是8点55分，我们要先去放行李，然后呢再开始开挂。对。好，我们现在在放行李。最不被看好的小兵行李箱已经进去了。对，塞进去了啊！哎，这个，哎呦，你的嘞？我的完全放。这个看起来很瘦哎，它很瘦，可是它太宽了，所以它会一直滑下来。不够深。
好，那我刚刚跟方安又去了另外一个地方放，也放不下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游客中心寄放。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哎，这边也有哎。可是他们好像每一个的规格都一样。哦，有看到了，我们应该是700，我觉得放得下吗？一定不行啊！哦，比较深哎。真的哦，那有可能可以了。600。哦，600。可以。哦，终于600而已啊。那还好啦。可是你超重。耶！哦耶！中了。在游客中心里面呢，就有这个好可爱，是他们那个马车的，这样就好。哦，好可爱！看我的，你再盖在另外一张。好，我们第一站来到金赏可乐饼，我点的是他们招牌的200yen。我的是点他写奶酪炸肉饼。马铃薯泥混合的很好，然后它有一点胡椒。我这个里面是全部满满的 cheese， 好气哦，满的 cheese， 好吃，真的很推荐大家来，然后便宜。你有没有要过来？你也想吃哦？它这边呢就是1人1000日元，然后可以30分钟，然后呢一个人是有1杯饮料的，然后这边呢是 drink， 都付1杯。哎，其实它的饮料比我想象中好很多哎，因为我以为是贩卖机。哎呀 ，so cute 好可爱！你在做什么啊？好小哦，天哪，才刚出生吧？你可爱，你很乖，你最乖，对不对？这只好可爱，好萌哦！啊，好小只！哎，又不要我了。小可爱。They need the space. Very soft. 哎呀，放过我。好的，我们的时间到了，然后呢，门口呢，它这边就有放这个，就像小明现在，没错，可以把毛粘掉，因为柴犬很会掉毛。OK， 可爱，我好喜欢这里哦。然后刚刚我们还发现另外一个优点，就是它完全没有狗味。对，它是一个很舒服的味道。对，因为我超怕狗味，我们连这个我其实刚刚就有一点点担心，就一进来就是你根本不会想到这件事情，因为它就是完全没有味道。拜拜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这个花菊菊家，他们很著名的是这个布丁铜锣烧，铜锣烧一个的话，抹茶跟草莓是270元，味250日元。哦，来试试看。里面就是一个布丁的感觉，好酷哦！是布丁层次，因为它外皮是面包绵密的那种，然后我觉得它外皮也带有一点甜味。哦，然后呢，里面的布丁就是入口即化的那一种，然后它还有一个草莓。慕斯还是慕斯，就一整个吃下去，我觉得很好吃哎。是好吃的、哦。看，它到现在还没开起来。那我来试试看他们原味的哦。这是布丁哎，好好吃哦。这个有让我惊艳哎。抹茶的好好吃哦。是哦，所以是布丁，所以是草莓最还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推荐大家抹茶跟原味。
先吃哦。待会吃那个，哇，感觉好好吃，感觉好好吃。它上面有点辣辣的粉，然后加酱油。哎，好想再买一份哦。完了，超好吃的啦！要加美乃滋，美乃滋很好吃，酸酸甜甜的。个人喜欢没有美乃滋，哦，是哦，比较觉得它那个七味粉很厉害，画龙点睛。这个好吃到我们又续了第2盘。好的，我们来吃吃看刚刚买的酱油布丁应，该是很厉害，他们这边也是招牌的。哇，来吃吃看。可是没有人排队。酱油是，所以不是焦糖，是酱油，是咸的吗？可是我觉得蛮像焦糖的，为什么会像酱油？有特别值吗？这个还是吃起来就跟平常在台湾吃差不多？可是我觉得是比平常在台湾吃好吃啊。哦 ，OK， 好，来尝鲜啦。我买了一个草莓大福，这个不便宜，这个要350日元。我现在吃草莓新不新鲜？哎，草莓很新鲜，不是冷冻的那一种哎，很甜，酸甜刚刚好。我选的是里面也是草莓的皮的，它有分，我是草莓的。豆馅哦，那个红豆比较像，好健康啊，妈妈。我要这个红豆。在那个花卉村里面又有吉普力，你看这里，这里是吉普力。现在呢，要来买这个松鼠饲料。不能这样。哎呦，他们怎么在这？哦呦喂呀！哎呦！啊，给你。这样好复古哦。超喜欢这些。上次在这边也买了一个地球仪。哇，这边有各种车哎。这边都是哈利波特。哎，还是正版的。但这个怎么弄看起来那么像盗版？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啊，这边也是。妹妹，没有。真的。哈利波特的。Oh my god， 小编要疯掉了。我觉得日本商品都设计的太用心了，像这个茶壶真的是茶壶太太跟那个阿奇，太可爱了吧！然后那个时钟，Oh my god， 是一个时钟哎，好有心哦！这边也太可爱了吧，是公主区哎！哇，这太重，我带不回去。哎，大爬，你要不要买这个恋爱的石头？哎，但是是粉红色的，异性缘的几率会变高。我要转到一个都是多拉的道具，这很便宜。是什么？这是，好可爱啊！200块很划哎。我要转这个相机的亮，所以它会附镜头给你。太可爱了吧！好大！哇，有镜头！我看它这个，是不是这个可以看出去啊？可以哦，看到你了！真的还是假的啦？看到了，而且你看啊，哦，米豆子，哇，真的，可以耶！我也想换啊，我对粉红色最好。你喜欢米豆子吗？米豆子我们交换，这个多少啊？这才300耶！这好赞哦！你要不要再转一个？我跟你讲，我刚刚看了，下一颗应该是义勇，转给你，然后你给我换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义勇啊！对，啊，交换，谢谢，我们帮彼此抽到想要的，耶！
要讲什么？一楼卤，对，一楼卤，一头出苦大赛哦。一楼是不大赛。你看吧，听得懂，听得懂，就讲对了。七手，一楼卤，7手。对。哦，我们现在距离等车子来还有20分钟，我们赶快去买了这个酥汤，然后得到。我们虽然进站，但也是还是让我们出去买了，一个是200yen，然后送你一个游步院的小毛巾。啊，好，我们来泡。我们要搭游步院直升回去博多，可以搭3个小时。哦，对，然后其中就可以慢慢来看风景。好开心哦！我觉得游步院很好玩，很好玩，很好逛。好，那我们等下就上车喽。刚要发车了。我们在刚刚一上车就赶快先去点，因为那时候还没有人。然后呢，我们点了一个柚子蜂蜜，我是游步院的水。我们要在游步院之身上吃 Bispeak 喽。小兵要来切蛋糕，但我们只有叉子。为大家展示 Bispeak 的漂亮横切面。好美哦！看起来好好吃哦，还是看这里就好了。3、2、1。那真的不贵耶，跟我们的雅尼克。真的很好吃啊Bispeak。小兵，你要转了什么？我觉得被这个萌到这是动物的椅子可爱，小狗，好可爱。真的很萌方便哦。让我们来看看风飘雨这外套哦，这个设计有点特别耶。哇，它这设计是外面还会有标签在外面。哎呀，要怎么不剪掉了？藏进去了，怎么要跑出来了？他都不喜欢剪掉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哎。可能想说这是他的怪癖，可以随时退货吧，很聪明。他的怪癖就是不喜欢剪标签，他真的很不喜欢。